经常玩火力对决的小伙伴，你们对里面的道具声音熟悉吗？这些道具都会发出不同的声音，那么你们知道它是怎么制作出来的吗？首先来听一下火箭筒装弹的声音。看到这个，大家是不是非常的惊讶？这些道具的音效竟然是光子人员自己录制的。在游戏里面还有其他非常多的道具，大家肯定非常好奇这些道具真实录制的场景。下面和我一起来看一下。哦，对了，你是关注不了我的，因为我设置了只有战神玩家才能关注我，不信你可以试一下。30秒带你揭秘和平精英幕后拟音。